朋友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手儿大，大手牵小手走路不怕滑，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手牵小手走路不怕滑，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手儿大，大手牵小手走路不怕滑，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狗熊奇遇记。我说的是盘子，你是怎么搞的？奇怪，煮熟的鸡腿，我明明放在盘子里了。难道是大头儿子偷吃了？是谁在偷吃我刚做好的牛肉呢？大头儿子，我洗完澡了，你去洗吧。我来了。这狗熊真有意思啊。什么声音呢？原来是你们呀。各位观众你们好，昨天晚上全运会开幕，沈阳开幕，首枚金牌射击队。这个电视机怎么了啊？怎喂，那个苹果是我的。大头儿子，快躲起来，它会咬你的！快快快快躲起来！快躲起来！你好像很饿，算了，就送给你了。好了，我刚洗完澡，我要去换衣服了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大头儿子，你怕？我来了！小头爸爸，你干什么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，我真的。大头儿子，快到妈妈这儿来，快呀！
啊！你是不是从来不刷牙？哎，狗熊，狗熊，往这儿瞧，往这儿瞧，你的宝宝要睡觉了。我们接到报警，据说有一只狗熊进来了。熊在楼上的，我儿子很危险。爸爸妈妈变小了，我要一副双截棍。不行，你现在太小，玩那个太危险了。双截棍，我叫双截棍，我已经长大了。看，比去年高了4厘米呢。那也不行。那如果我是大人，你就给我买吗？好呀，等你变成大人了，我就给你买。妈妈，我现在比你高了，我是大人了。啊，个子高也并不代表你就是大人。现在我是大人了吧？哼，委屈妈妈欺负人，到底怎样才算是大人呢？等你学会了体谅别人、保护别人的时候，或许我就能承认你是大人了。怎么才能变成大人呢？围裙妈妈，家里还有没有草莓啦？爸爸，哎，我们在沙发上呢。人呢？怎么办？大头儿子根本听不见我们说话呀。这哎，我有办法了，你跟我来。你们怎么变小了？现在你是大人了。真的？那你给我买双截棍。哼，你就想你的双截棍，我们现在变小了，你得保护我们，否则你就不是一个合格的大人，懂吗？好吧。在这儿摆一个。这边也摆一个，快点。你上电视上面干什么？我高兴。这儿。小了才发现，原来家里风景这么好，只是爬梯子有点太累了。是啊，我们踩弹簧好不好？儿子，把梯子都撤了吧，以后我们踩弹簧走路了。你们小心点啊！又怎么停不下来了呀？还好接住了。
弹簧真是个馊主意。对呀、啊，我们以后可以坐飞机呀、啊。哎、哦，你们又想干什么呀？哦，你们看着前面呀、啊！小豆爸爸！救命！哎呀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小豆爸爸！原来是个梦啊！哎，原来当大人这么不容易，怪不得爸爸妈妈说我还不是大人呢。爸爸妈妈，我不要双截棍了，我现在太小了，双截棍对我来说太危险了。等我变成大人再买包。你没发烧吧？看我儿子就是懂事啊。也是我儿子，都是我教育的结果。你记着啊，过会儿要是大头儿子烧还不退，一定要去医院打针。没问题，你就忙你的吧。我明天就回来。安心的去吧，再见了。大头不发烧了，来我摸摸。吃了药还这么疼，看来咱爷俩还真得去医院给你打针去了。我不去医院打针。儿子，你说过做勇敢的孩子，对不对？可是我怕打针。看来我得帮助你克服这种恐惧心理。克服恐惧心理，脱敏训练，有的。大头儿子，下楼吃点东西来吧。我不要打针。不是打针，是吃饭。傻儿子，快下来吧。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啊？这叫环境适应法，是为了让你变得勇敢起来。妈妈，这是围裙妈妈吗？儿子，来看看这个，你最爱吃的面。傻孩子，不是给你打针，是为了让你习惯。来吃面。吃完病就好了。我不要打针，不要打针。大头儿子，大头儿子，我没吓唬他，这叫环境适应。好了，我错了。大头儿子，你敢向妈妈告状吗？谁让你老吓唬我？我是为了让你勇敢起来，这回不吓唬你了。我们来第二招，松弛训练。松弛训练，为了让你一点一点克服恐惧心理。把眼睛闭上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再吓唬你了。闭上眼。你现在想象走进了一个大房子，一个空
房子，就是大头儿子自己家的客厅。这时走进了一个穿白衣服的人。别哭，深呼吸，放松，放松。这个时候，穿白衣服的人走过来。现在，针管。大头儿子，怎么这样也会害怕？儿子，他们没吓唬你，我们不能。哟，这么烫！你的烧倒是退了。我刚才出了好多汗，现在没事了。爸爸可需要去打针了。我不要打针，我害怕。我们来帮你练练胆子。救命啊！小头爸爸，这只是一个针头而已，你仔细看看，看看呢，小头爸爸，这是哪里呀？这是仙境，人在仙境是感觉不到痛苦的。真的是仙境，你看，看，一点都不疼的，所以勇敢起来，来，小头爸爸趴在沙发上准备打针。好吧，我来试试看吧。怎么回事？等等等等！原来不是仙境啊！小头爸爸胆子小，只好用这种方法了。这还是大头儿子想出来的，这叫环境适应法，爸爸教的。哎呀！委屈妈妈，一惊一乍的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你们看，这报纸上说一户人家发生了电线短路导致火灾，就因为不懂逃生知识，结果三口人都没逃脱。的确很可怜呢。所以，为了防患于未然，我看有必要在咱们家举行一次家庭防火大演习。我看就不用了吧，因为咱们家不是安了烟雾报警器了吗？报警器它只能报警，又不能灭火。万一火势很大，你知道怎么逃生吗？这个我还真不知道。围裙妈妈，演习好玩吗？当然好玩了。那现在我来宣布演习规则。一共三轮，每轮每人扮演一次火，然后在火灾到来的时候去追另外两个人。啊，太棒了！我要玩，我要玩。谁要是被火抓住了，谁就不及格，要罚做家务的哦。我可不打算跟你们玩这些无聊的过家家的游戏。哼。同意，同意。好，2-1通过。老头爸爸，围裙妈妈去哪儿了？我不知道。出什么事了？我知道了，是起火了，起火了。哪儿起火了？起火了，我是火，火来了。搞什么嘛？哎，小头爸爸，你可知道了？来了，被我抓到了，你可就惨了。你觉得这个被子能挡住火吗？嘿，难道你钻床底下火就找不到你了？衣柜可是易燃的，真的着了火，衣柜都会被烧掉。看来我就要跳楼了。跳下去也会摔伤了。你现在已经被火包围了，再想不出逃生的办法，你恐怕就要完蛋了。那怎么办？谁能来救我呀？小头爸爸，我来救你。儿子，不用真的泼水吧？得救了。表扬你真好。我宣布，现在进行第二轮演习，由大头儿子扮演火。小头爸爸，不要让我追到你啦！这次我会跑得很快的。
小头爸爸，你躲在床上是不对的，真的着起火来，连床都会被烧掉的。大头儿子，我忘了，我忘了，这个不算。我走了。围裙妈妈来了。小头爸爸，看你往哪儿跑！沙发是易燃物，躲不住的哟。窗帘也是易燃物，已经被包围了。这下不敢靠近了吧？小头爸爸，你会是这个吗？这个，你还是不合格。瞎说。围裙妈妈，小头爸爸又输了。原来是这样，等我扮演火的时候凑着瞧，你们等着吧。这次你们谁也跑不了。等等啊，我宣布这次的火要从厨房开始烧。啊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啊，这着火的时候要用湿毛巾堵住口鼻，我先去卫生间看看。啊，哈哈，火被我扑灭了。这不公平。那你去找大头儿子吧。大头儿子，我这把火一定要烧到你。他一定是在卫生间里。大头儿子，这下你可没处跑了。哎，小头爸爸，你又输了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我是一个古代将军，特别大的那种大将军。后来对面的敌人就来了，突然鼓就敲响了。那你听听看，是这个声音吗？啊？是这个声音。那然后呢？然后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醒了。是啊，你要再不醒，我明天就没法上班了。为什么呀？啊？你是说现在天亮了吗？好像没有啊。哦。大头儿子，妈妈给你挤一挤。围裙妈妈，你怎么睡我的床上？你爸爸呼噜惊天动地，妈妈明天还上班呢。可是，哎呀，别那么小气嘛。围裙妈妈，围裙妈妈，我去小头爸爸那睡。来，快吃，大头儿子，吃完爸爸送你上幼儿园。大头儿子，你眼睛怎么了？哎，小头爸爸，你的呼噜好厉害。你的眼圈怎么也是黑的？难道你还不是你的呼噜闹的？这可倒好，不用化妆了。啊，对不起，围裙妈妈，大头儿子，可是我不想这样。哎呀，我要迟到了，我也。大头儿子，你爸爸要是天天晚上这么打呼噜，那咱们娘俩可怎么办呢？别着急，围裙妈妈，我看过一个外国电影，只要吹口哨，人就不打呼噜了。真的？管用吗？电影里是这么演的。可我不会吹口哨，你会吗？我
我也不会，不过这个好办，从网上下载一个口哨的音频不就行了吗？聪明，真是妈妈的好儿子。嘿嘿，这要看你的了。小偷爸爸，求求你别再打呼噜了。小偷爸爸，你真是极品爸爸，不过难不倒我。还真管用啊。不会整个晚上都这样吧？大头儿子怎么又成熊猫眼了？怎么昨天晚上又没睡好吗？对不起，大头儿子，我也没办法控制自己。都是你干的好事。妈妈，这个也不能怪爸爸，他打呼噜他自己都不知道。谢谢大头儿子的理解。再这么下去，全家人都没法睡觉了，要采取非常法律。你要干什么？大头儿子，亮出你的秘密武器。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最新发明的超级声音感应止鼾器，只要你一打呼噜，这里面发出的射线就会刺激到你的皮肤，你就不会打呼噜了。居然有这种东西，这能行吗？没问题，这是高科技产品。好了，睡吧。真管用。我受不了了。妈妈今天没有黑眼圈了。哈，妈妈昨天晚上睡得可香了，都亏你的主意。谢谢大头儿子。你的眼睛怎么也成熊猫眼了？都是你那什么止鼾器闹的。哦，难怪昨天没有听到你的呼噜声。不过我一定会治好你的打呼噜，包在我身上。